个是干什么的？要9块钱啊！到这个，到旁边去搞。哎呀，等一下我，哎呀，到旁边去。啊！哎呀，妹妹啊，你卖这个？你卖这个是你的吗？是的。哎呦，妹妹啊，我3天没吃东西了，妹妹，我3天没吃东西了，能给几块钱买包子吃吗？我也没钱。我不要做钱。在手机的。我做钱我不要钱。哦。你是他谁？啊。你是谁？我是他爹。哦，你是他那个爷爷。哦。哎呦，这样子。我昨天要钱，我昨天不要钱了，12多块钱。10块钱。啊？要多少钱？我要5块钱。5块钱。啊。哪来钱？我是干钱都要要，我跟他们吃啊。因为给做一餐钱要12多块钱，45。你做去哪里要那么多钱？桂林啊，45块钱。哦，这里5块，谢谢你啊。这个是你的，你帮你爷爷卖啊？哎呦，你没有钱啊？啊？你比我还穷啊？啊，那你接个电话，打个电话给我老婆行不行？我打电话给我老婆啊。老婆，你吃了没有？吃了没有？没吃的话，我这里买了个包子吃。没吃是吧？那我买包子吃了啊。哦，谢谢你啊，妹妹。5块钱。啊。挂了啊。挂了啊。好。那我买包子吃了。啊，买包子。哦。啊，谢谢啊。这大叔蛮好，你孙女也蛮好。啊。哦。卖这个怎么卖的？啊。怎么卖的？1块钱交。1块钱。哦。好，再见啊。有，我有。这样子，我带了个老板娘，她要可以。多少钱？1块钱交。1块钱1块钱啊？哦，全部要了。啊。全部要了。也交，对也交。啊。21块钱。啊。老板给钱。老板给钱。拿个红过来了。今天我做生意呢，拿个红过来了。啊？拿个红过来了。给红包给你啊？刚才我在你这里，你都扶都不扶一下我？啊。你给我的钱怕我讹你的钱是吧？啊。给你。啊？20块钱。给你3块，给你10块钱。那几块钱不要了。哎呀，不找了。哎呀，你刚才都给了我5块了。给了5块。啊。哎，5块给你打回去。5块给我打粉吃啊。啊。哦，这样子的，这个老板带我去干活。哦。他带我去干活。这个几块钱我不要了。哎，你要吧。啊，给你打车用。20块钱。这个要不我会给我的。你妈妈给我给你啊。哦。来，给我你奶奶爷爷。哎，你拿去打回去。啊？拿去打回去。不要了，他带我干活。哪个带你干活？哎。啊。你要的吧？不要。这样子啊，你读几年级？读技校。在哪里读？在桂林。在桂林读啊？哦，今天你扶我起来了啊！其实你看我这个头发啊，假的。假的。来，给个红包给你。谢谢。啊，给你坐车好不好？你不是要搭去桂林吗？搭去桂林多少钱？45。啊，这个红包给你。哎呀，好不好？你要多少？拿着啊。哎。
来，这个是透骨贴，腰痛腿痛可以贴的。这个洗发水送给你啊，洗头发的啊，你这个发质很好啊。你像你爸爸还是像你妈妈？像我妈妈。像你妈妈，那你妈妈有白头发了是不是？啊，到算了。给我啊。啊。哦，那我拿走了。啊，你拿走。啊，给回我。啊。开玩笑。哎。给老人家给你的。哎。啊。谢谢。等一下啊，不谢。等一下，这个老板娘拿这个走啊。啊。好，再见啊。拜拜。什么都警察呀，关啥人屋子啊？我都进了。哎呀，关啥来了？没屋子。老婆，这里还来着？谁呀？哦，1块钱，能帮我一个小忙吗？我2天没吃饭了，肚子饿，可以借1块钱给我吗？你看你手机不错啊，不透标志啊，对，我2天没吃饭了，能帮个忙吗？哎呀，真厉害！给我。哎呀，今天还没卖到啊，就卖了。你多大年纪了我7、80岁了。7、80岁了，看你这么大年纪还出来啊？没钱啦。没钱啊？点。你知道我养你啦，有一个就拿给你啦。谢谢你，你好人，阿婆，我有钱了，我一定过来还你，我还给你啊。没事啊，救命钱啊！谢谢你救了我的命啊！我买包子去吃了啊。哎呀，能帮我一个忙吗？我3天没吃饭了，在这边没找到活干，能借1块钱给我吗？没有啊。鸡蛋可以给1个给我吗？给1个给我可以吗？给1个给我吃可以吗？不可以啊。阿伯，刚才在那边碰到我以前的老板，这个钱还给你了。拿钱过来了，有钱。等一会儿啊，刚刚那位有人，我等一下去感谢一下他。有个好消息啊，我今天不带货，兄弟姐妹，就是你们平常在超市买的10块钱3包的这个青藏湖的这个盐啊，现在兄弟们有个好消息啊，他从这个销量直接9块9给你们发9包，兄弟们，这个是真的啊，赶快去抢。然后的话，这个而且兄弟们，你们看一下你们家里的盐配料表干不干净？这个里面哦。除了盐没有任何的添加，没有抗结剂，没有那些添加剂的啊，兄弟们，我们吃盐吃的比较少，但是一定要吃健康的盐，这个有绿色食品的标志，而且青藏湖的盐啊，兄弟们，它是在海拔3000米以上的这个青藏湖上面，地方的环境非常的超纯净啊，几百公里没有任何的污染，这个盐的品质啊，真是嘎嘎的好，而且颗粒啊，您看一下这个盐。非常的细腻，而且非常的真人，没有任何的杂质，炒菜做饭特别的香，而且它主要是有这个绿色食品的这个标志啊，我们吃起来特别的放心。关键做出来的菜啊，兄弟们你都不用放味精啊，来点阿姨的头像，点商品橱窗，你就可以看到这款盐，赶快去抢啊，兄弟姐妹！呀，你老人家这么困难不容易啊！你是的，你看买了包子了，来，你收着啊，拿着。这个我拿钱来了，有钱，我要啊，全部卖给我，早点回去，好不好？1块钱1个。
21块钱。我说刚才在那边碰到我以前的老板拿钱过来了。在哪里呀？啊？在哪里？我现在住那个桥下面。啊。很困难啊，你们哪？没有你困难。你住在哪里啊，阿婆？我住在在亲戚那里住啊？哦，你不认识我都给钱给我，自己就卖了1块钱。哎呀，好人有好报哦。啊，阿姨，好人有好报，送给你。哎呀，好人有好报嘛，是不是？你刚才说的。是呀，你哪里有？拿钱过来了，那老板给了钱给我，知道不？哎呀，我不好意思啊。没事的，我们年轻人大把时间可以赚钱。家乡在哪里？我家乡是湖南的。你哪里？在做工，哪里有钱？你在哪里做？这个是以前做的工，我刚才碰到那个以前的老板，他把那个工钱给我了。孝顺老人是我们应该的，知道不？拿着你奖给你。啊？拿着你奖给你。拿1张给我。有，你看我这里不是有钱吗？啊。钱你也很为难做到的。没事，没事，我给多1张给你，好不好？我再给多1张给你，你自己腰痛买一点那个药膏贴一下。买什么药啊？就是治腰痛的嘛。啊，给多100给你，我再拿个那个东西给你，你等一下我啊，等一下我。那年春老婆，这个送给你的那个藕粉，拿那个滚水去泡，早上吃晚上都可以嚼一下啊。我有知道吗？我是看在我困难的时候有没有人会帮我，因为刚才就像你说救了我的命，是不是？好人有好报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那我走了啊，那你早点回去啊，好不好？再见啊。有吃，我们有吃，有的吃的，你放心啊。早点回去啊，婆婆，太阳太晒了，早点回去啊。你现在去哪里呀？到处走。哎，就是帮一下好人。照顾好人，帮助一下有缘的人。因为你好啊。谢谢呀，你好。哎呀，小没钱，你又有钱。那年春天为我种下。去哪里呀？要去帮助有好人呐，帮助有缘分的人呐。帮呀，打救人，要换好人哈。你是这个？你也是啊，你也是这个。早点回去了，等下太阳太大了啊。我到电视机嘛。哎呀，我下来了，反正你可以去了。水很大，水很大。现在你房子都没有了。有啊。等一下我送你回去啊。我找不到。哎呀，给你送。不，我们不煮饭的。
请问您在拿钱？阿姨，能借我几块钱吗？借我几块钱可以吗？我要去广州。我都没有钱了。你没有钱，阿姨你有钱吗？阿姨能可以借几块钱给我吗？我去广州那边。没有啊。阿姨能可以借我几块钱吗？借几块钱去广州。没有啊。哦，我问一下这个阿姨有没有？阿姨有没有几块钱借一下？我要去广州，手机那个没钱，钱包掉了。多少钱？阿姨借我几块钱可以吗5块钱有。 ？5块钱有啊？哦。多了没有？是不是？哎呀，当然。哦。5块钱给你。借多少钱了？借我10块钱行吗？你看谁看了？哎呀，谢谢你啊，真的大好人呢。你今天卖了多少钱？卖了10钱。哦，卖了去。是啊。那谢谢你了。好，我拿走了。拿走了。好，这阿姨真好。拿走了。年轻的人在拿钱不好。对呀，就是有点不好意思啊，我就是没办法才去现人借。阿姨你有吗？没有哦。好，刚才是借你的5块钱是不是？等一会儿啊，刚刚那位有人，我等一下去感谢一下他。有个好消息啊，我今天不带货，兄弟姐妹，就是你们平常在超市买的10块钱3包的这个青藏湖的这个盐啊，现在兄弟们有个好消息啊，他从这个销量直接9块9给你们发9包，兄弟们，这个是真的啊，赶快去抢。然后的话，这个而且兄弟们，你们看一下你们家里的盐配料表干不干净？这个里面哦。除了盐没有任何的添加，没有抗结剂，没有那些添加剂的啊，兄弟们，我们吃盐吃的比较少，但是一定要吃健康的盐，这个有绿色食品的标志，而且青藏湖的盐啊，兄弟们，它是在海拔3000米以上的这个青藏湖上面，地方的环境非常的超纯净啊，几百公里没有任何的污染，这个盐的品质啊，真是嘎嘎的好，而且颗粒啊，您看一下这个盐。非常的细腻，而且非常的真人，没有任何的杂质，炒菜做饭特别的香，而且它啊，主要是有这个绿色食品的这个标志啊，我们吃起来特别的放心。关键做出来的菜啊，兄弟们你都不用放味精啊，来点阿姨的头像，点商品橱窗，你就可以看到这款盐，赶快去抢啊，兄弟姐妹。10块钱，哎呦。什么事？我现在还呀！你真的你拉着我干嘛？你是谁呀？你为什么老跟着我嘞？阿姨啊，你为什么愿意借给我啊？兄弟们，多少钱没钱呢？哇，你太好了！卖石榴喽，卖石榴！我在这里跟你一起卖，好不好？啊，阿姨，刚才你看我是卖这个的，然后我刚才卖了钱了，这个还给你。阿姨啊，这个菜是你的，冬瓜也是你的。你这样好不好？你这样好不好？我反正工友在那边，他们需要菜，你把这个南瓜、冬瓜、西瓜、北瓜全部卖给我。好吧，卖了多少钱？我卖了10钱，很小哦了。那你为什么这么好，卖这么点钱还借10块钱给我？哎呀，兄弟们，多少钱没钱我买。哦，你不怕我骗？怕了。哦，可怜一下。你是好心哦。人人都好心呐。好人有好报。来，全部要了，全部要了，是全部。那里总共20块钱。哎呦，这生意做的啊，一下就成交了。阿姨，这个总共才20块钱，借我10块钱，真的大方啊！好大方。哎呀，好大方的阿姨啊！可怜一下。可怜一下我啊，阿姨。谢谢你。不谢，阿姨。送几个这个石榴给你吃。不要咯，你卖的。没关系的，这个是朋友家自己种的，没有那个施化肥的，那个对呀，用那个农机肥种出来的。我开一个给你看一下，来放这里。放下了。好，
谢谢你哦。好，哎呀，够了够了，那个籽啊，它直接可以吞下去的。吃过了，好吃的。吃过了啊。我师傅昨天卖的。阿姨，你来这里软不软啊？啊？我说你来这里软不软？软。来，尝一下。谢谢你哦。啊，不谢。阿姨，石榴啊。谢谢你啊。来。啊，甜不甜？好甜哦。好甜啊！好甜好甜。放在下方链接啊，兄弟姐妹们，有需要的朋友家自己种的，再送个红包给你。啊？送个红包给你。不要喽。拿着。啊？祝你健康长寿，好人有好报嘛，是不是？好。大家说身体健康。大家身体健康。菜钱给了你没有？啊？我说。拿钱，现在要。啊，菜钱给了你没有？20块钱刚才给了你没有？有啊，给了啊。那我也走了啊。早点回去了啊。再见了，阿姨，再见。你跟着我干嘛？那怎么能那个呢？哎呀，买好几张哟。有2个女儿，你要不要？阿姨，你可以借个2块钱给我吗？没有啊。没有啊。哦，阿姨，你可以借个2块钱给我吗？没有啊。没有啊。阿姨，您可以借个2块钱给我坐摩托车吗？我没有啊。没有啊。阿姨，您有没有啊？有没有？可以啊。我坐摩托车，今天那个钱我是出来找老乡的，那个钱掉了。借2块钱嘛。给你。可以啊。那你这么好，能不能多借2块钱给我？好，对。可以啊。你怎么不怕我骗你啊？几块钱我掉了海都不多了。掉了都无所谓啊。阿姨，没有就算吧，没有就算。等一会儿啊，刚刚那位有人让我等一下去感谢一下他。有个好消息啊，我今天不带货，兄弟姐妹，就是你们平常在超市买的10块钱3包的这个青藏湖的这个盐啊，现在兄弟们有个好消息啊，他冲这个销量直接9块9给你们发9包，兄弟们，这个是真的啊，赶快去抢。然后的话。这个，而且兄弟们，你们看一下你们家里的盐配料表干不干净？这个里面哦，除了盐没有任何的添加，没有抗结剂，没有那些添加剂的啊。兄弟们，我们吃盐吃的比较少，但是一定要吃健康的盐。这个有绿色食品的标志，而且青藏湖的盐啊，兄弟们，它是在海拔3000米以上的这个青藏湖上面，地方的环境非常的超纯净啊，几百公里没有任何的污染，这个盐的品质啊。真是嘎嘎的好，而且颗粒啊，您看一下这个盐，非常的细腻，而且非常的真人，没有任何的杂质，炒菜做饭特别的香，而且它啊，主要是有这个绿色食品的这个标志啊，我们吃起来特别的放心。关键做出来的菜啊，兄弟们你都不用放味精啊，来点阿姨的头像，点商品橱窗，你就可以看到这款盐，赶快去抢啊，兄弟姐妹。不是阿姨，说菜卖完了，卖完。回家了。回家。哎呀，刚才你这么好，先借了我4块钱，现在我不用了，谢谢你了。给你了，算了。哎，不，我这有钱嘛，你看看。我是出来那个卖石榴的。卖石榴啊？对，你看。给你卖啊？对。给你卖啊？对你这么好，我送几个石榴给你吃。2个够了，那个也送了1个给我。够了。谢谢你阿姨，你今天不认得我，为什么让你借几块钱给我？不怕我骗你啊？1块钱你骗了我都没有意思了，骗就骗多一点，骗7块有没有用的？我为你的善良点赞，谢谢你啊！回去了是吧？阿姨，那我也不阻止，送个红包给你，拿着收下。哎，拿着，我不要，没关系的，好人有好报啊！祝您健康长寿啊，身体健康。谢谢啊，生意兴隆啊！那阿姨我走了，再见。你应该问他有没有女儿。有女儿。我有2个女儿，你要不要？就可以骗到1万。我有2个女儿。真的？真的。结婚了没有？没有。介绍我做我丈母娘啊。可以。可以啊，没有。握个手好不好？阿姨，小然再见啊，谢谢你，再见。
我是外地过来的，要去那个10点那边，能借2块钱吗？没有。阿姨，能借我2块钱坐车去10点吗？手机没电了。阿姨，能借我2块钱吗？2块钱了，加2块钱过来啊？对，我要去10点那边。2块钱就可以。可以啊。嗯。哦。都是没有。哦，可以了，对阿姨说给我就行了。来2块钱吧。哦，好，谢谢你啊。没有事的，2块钱来。哦，那但是这2块钱我可能还不到给你哦。哎，还不到就算了。算了，2块钱。你知道去那个广州那个仁和那边要多少钱吗？我不知道了。不知道啊。哦，阿叔，您可以借我2块钱吗？没有。没有。老大了。哎，能借我2块钱吗？没有啊。没有啊。他说能借我2块钱吗？去仁和那边。他说。没有啊。打扰了啊。谢谢你啊。吃饭吗？还给这交给我吃啊？是吗？这个，那不好意思吧？是嘛，好吃的嘛。吃这个，那个我肯定我不吃，我可能吃不了，这个就可以。这个可以，那我拿走了。拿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哎，阿姨，等一会儿啊！刚刚那位有人让我等一下去感谢一下他。有个好消息啊，我今天不带货，兄弟姐妹，就是你们平常在超市买的10块钱3包的这个青藏湖的这个盐啊，现在兄弟们有个好消息啊，他从这个销量直接9块9给你们发9包，兄弟们，这个是真的啊，赶快去抢。然后的话，这个而且兄弟们，你们看一下你们家里的盐配料表干不干净？这个里面哦。除了盐没有任何的添加，没有抗结剂，没有那些添加剂的啊，兄弟们，我们吃盐吃的比较少，但是一定要吃健康的盐，这个有绿色食品的标志，而且青藏湖的盐啊，兄弟们，它是在海拔3000米以上的这个青藏湖上面，地方的环境非常的超纯净啊，几百公里没有任何的污染，这个盐的品质啊，真是嘎嘎的好，而且颗粒啊，您看一下这个盐。非常的细腻，而且非常的真人，没有任何的杂质，炒菜做饭特别的香，而且它主要是有这个绿色食品的这个标志啊，我们吃起来特别的放心。关键做出来的菜啊，兄弟们你都不用放味精啊，来点阿姨的头像，点商品橱窗，你就可以看到这款盐，赶快去抢啊，兄弟姐妹！还没卖完啊？还没有啊！你要完了，老板了。哎呀，刚才遇到我朋友了，2块钱不用了，谢谢你啊。你要啊？不用了，遇到朋友不要了。哎呀，这香蕉好吃哎。是啊，好吃啊。哎呀，刚好肚子饿了，我也吃了你的香蕉。多少钱一斤？你要吗？我要啊。当然帮你要完了。你要啊？对，我要。拿这个跟你换好不好？那个什么东西呀？这个是大菜。大菜呀？吃过没有？没吃过。来，那个香蕉多少钱一斤？2块呀。2块我要了。你要啊？你就这么一点啊？哎呀，没有啊，卖完了。卖完了。改好呗，老板了。改好了哇！吃了你这香蕉挺好吃的。是啊，好吃啊。很甜的。你怎么这么好呢？怎么好？刚才没有事的，自己种了吗？要给香蕉给我吃，还给2块钱借给我。没有事的。没有事的。自己种的嘛，不是拿过了嘛。那么6块7块。7块钱。来。哎呀，朋友那里给钱给我了。哎呀，你少钱了。5块啊，不要5块，只要1块。7块。阿姨，3块钱就不用找了。找什么？没有事。你看，刚才你算了，不找了。刚才你都那么好，借我2块钱，是不是？是啊，来，要送香蕉给我吃，那个香蕉都没给钱给你的，是吧？那自己种的嘛，没事，拿去吧。那卖完了可以回去了，是吧？不用了，真的不用，几块钱嘛，好不好？阿姨，你人这么好，我再送个红包给你。哎呀，不要，拿点，收下。不要，拿点，收下。好人有好报嘛，是不是？谢谢你啊，刚才谢谢你，在我难处的时候帮助了我。2个拿着，没关系的，
收下好。好人一生平啊！你说你没吃过这个榨菜啊？我送几包回去给你吃。哇，那么好回去煎蛋呀、炒鸡杂呀、炒那个肉丝啊，都是非常好的。这福田榨菜我卖1块钱一包，我也现在放在那个视频下方链接啊，兄弟们。拍20包送30包，总共50包。来，啊，谢谢你啊，哎多谢多谢。啊，没。那我先走了，阿姨。好，祝你健康啊！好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好，再见啊。哈哈，再见。在梦时辰，可能柜里有一窗为你迷茫点灯，可能在湖南草原有杨柳成风景，可能再也找不到愿意相信的人，可能穿越了彷徨脚步才能坚定，可能我当山道上有人虔诚攀登，可能周庄小巷里忽然忘掉年。